今天咱吃一个煮的牛骨髓，我第一次吃煮的，然后煮大劲儿了，让我妈给煮飞了，尝口啊。我的妈，感觉像吃了个寂寞。煮的是真香啊。这么大壳就剩这点了，哎呦哎呦，煮的好吃不腻人，干嘛呢？这还有一个。煮的看起来不过瘾是不是？小双鸡给我破3000，下次咱们煮个火候短一点的，来个饱满一点的。骨髓中的 plus 啊，看一看这个视频，我能吃几个牛骨髓？大家查着点，一口。有没有从牛骨髓视频关注我的？你是在作死的边缘上试探我吗？拍个长视频。哎呦，妈呀，这吸不出来呀、啊！从那边整。长视频记得要看完哦。田螺来喽。不好抠，一死了之后就不出来了。
好久不见的猪肉皮。哎呀，粘嘴呀、啊！满。是我好久没吃了吗？还是咋？这胶原蛋白这么足行吗？咱说。我接点水啊，给嘴头上转上。